福特铁拉 1.6 改装内回路直通样式的原厂型尾段排气管，入口径以及出口径都为60mm。至于尾翼管的部分，则是使用89正钛合金接口的尾翼管。原厂卸下的尾段已经有破损的情况了。另外尾翼管的部分也有相当多的选择，有镀钛以及白铁、圆形、椭圆形以及四方形，包括爱心各种样式都可做搭配的烧焊。